你以为把食物放进冰箱就安全了吗？错，你家冰箱里这3样东西可能正在悄悄养出肝癌细胞，赶快点赞收藏，看看你家有没有。第一，发霉的坚果、花生、玉米，只要有一点点霉斑，就要立刻丢掉，因为这里面藏着1级致癌物黄肥毒素，毒性是砒霜的68倍，而且高温都杀不死，是肝癌的主要诱因。第二，泡发过久的木耳、银耳，很多人习惯泡一大碗放冰箱慢慢用，但泡发时间超过24小时就可能产生 M 酵菌酸，1毫克就能致命，严重损伤肝脏。第三，久放的剩菜和自制发酵食品，像是隔夜的绿叶蔬菜和没有腌透的泡菜会产生大量的亚硝酸盐，进入体内会转化成致癌的亚硝胺，增加肝脏负担和癌变风险。肝脏是沉默的器官，等到不舒服就晚了，别再把冰箱当成保险箱。从今天起，定期清理，扔掉这些隐形杀手。为了你和家人的健康，赶快把这个视频转发出去，留言告诉我，你清掉了几样。